家好，我是俊，我在 AUG 国际教育集团已经服务了20年，我是这个集团的 Country Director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英国呢是由4大国而组成，所以这4个区域包括了英格兰、苏格兰、威尔斯和北爱尔兰。每一个区域都有自己独特的文化特征，多元化的社会呢，能够让你接触到不同的经验。所以，例如在英国读书，学生就有机会可以体验到莎士比亚的表演，可以探索博物馆，可以体验板球、橄榄球还有足球的发源地。再来呢，就是英国呢的高品质的教育水准，还有学历是备受各国的肯定。在世界大学的排名前10名当中，就有4间大学是英国学校。英国的教育呢，受了悠久的历史，还有高品质的教育闻名于世。所以在这个英国呢，已经培育出100位的诺贝尔奖得主。在大部分的雇主眼中呢，英国的学历其实就代表了高品质及高能力，能够胜任各种职务。